哎，老六，来帮我把这个空调洗一下。我们清洗的话，价格有点高哦。什么？帮我洗一下空调，你还要收我钱呢？我靠，不要钱我喝西北风啊，是不是？你表妹都是我朋友，我跟她说好了，叫你今天来帮我洗空调。还有这回事啊？那好，我打个电话问一下她。哎，表妹来了，我叫这个老六帮我洗一下空调，还要收我钱啊？哎呀，没事没事，都是朋友。这空调嘛，你就给他洗一下，钱就别收了啊。洗完以后再给他免费检查一下子。这还差不多，你看你表妹多大方啊！免费给她清洗，还要给她检查一遍。哎呀，老六格局打开。有道理。屌毛，快点洗，洗完帮我好好检查一下。周师傅，他这空调没什么问题吧？不对呀，它这个风机转速慢，再不换的话很危险的。哎，风机有什么问题啊？这风机坏了，原厂配件160，你修不修？好，行吧，行吧，你帮我换好来。哎呀，你这个风机给他换好了以后啊，其他没有检测到的地方，一定要给他好好检测一下子啊。表妹，我干活你放心。这老六我真的服了。屌毛换好了没有？你这么磨蹭。这个外风机是换好了，可是这个压缩机管理芯片也得换。有这么严重啊？还要换什么压缩机管理芯片？必须要换，你这玩意不换的话，随时有可能会爆炸。那又得多少钱啊？表妹，那个压缩机管理芯片多少钱来着？都是朋友，便宜点就给他按500算。反正都是朋友，你换不换？好，换吧换吧，你不换我也用不了啊。周师傅，你赶紧换，换好了给他试一下机，看看行不行啊？走走走，我们先去喝茶等着。啊，好好好好。诶，它这管理芯片换好了，压缩机又不行了。哎，什么压缩机又不行了？是啊，这压缩机你不换的话，很有可能后期高温会起火。那这又要怎么修啊？这压缩机很难修的，你要不就换了新的。都是朋友，就收你850好了。啊，要850，之前又修了个160，后面又修了个500，现在又要850，这加起来要1000多了。买个新的都只要1000多。哎，表妹，二手空调收不收？收是收哦。周师傅，你看见这空调值多少钱呢？最多700。好，那卖给你算了。周师傅，你算一下，看一下他前面一共修了多少钱？前面160加500，总共就660块钱。这样你这台空调你也别修了，前面都花了660了，抵给我700块是吧？我还给你找40块，正好呢，我今天早上花800收了一台不错的空调，我把它卖给你，你给我640，你看这样行不行？哎，好，可以，走，看一下。走，来，就是这台空调，你看怎么样？啊，这么旧啊？它这空调就是旧了点，但是它性能好啊。都是朋友给你挑了一台20年没加过氟的，你相信我没错的。好，那就这台。行，我等一下叫车过来拉，明天就来装啊。好。好，走，喝茶，走。真是高手。